提问四：二零一四年知道原始点疗法，但未深入学习。父亲八十一岁，二零二零年十月得了左颈鳞状细胞癌，经过一年多的中药治疗，效果不好，肿瘤变大且破裂，一直备受病痛，嘴张不开，吞咽困难，近来体能下降。 我才意识到他身体到了极寒的状况，这时才想起用此法为父亲调理。目前遇到一个困惑是，因为肿瘤压迫了左耳后的原始点，导致耳后大开关肿、浅硬。我看到近年的关于肿瘤的解答，了解到不能在肿瘤肿瘤上直接操作。 我想请教张医师，像这种情况是不是不能在肿块上操作？即便它是大开关也不行，而应该从肿块的周围找突破口。请老师解答。好，呃，他问的问题很好。啊、第一个，他的肿瘤刚好就是在我们头部延时点的耳后啊，所以这个。 他那个肿瘤是肿且硬，好，他有这样讲。好，那硬结肿块肿瘤，哦，面对这些状，啊，症状的状，啊，这些异常形态也好，那我们应该怎么来处理呢？啊，第一个还是要找我们的大开关。那刚好我们的大开关头部延时点，哦，就是耳后还有枕骨下。 那我的建议就先从枕骨下沿按推，一定要按推。好，那这个肿瘤长在耳后，那如果头呃，耳后按不到，那肿瘤硬结肿块一定在周围可以找到压痛点，一定可以，哦，按按看。那我也觉得是不是耳后就不能按，可以试着按按看。 啊，如果按的还是有压痛点，还是可以用的。啊，所以不要拘泥于啊，它已经长在哦那个，因为它是状，不是正。如果正多数他处体相，要从哦眼眼处来找。啊，比如说啊，你耳后这一点感觉很痛，啊，那个是正。那正你要解决，啊，耳后很痛，那应该就从枕骨下沿去按。 很多就可以解解到症，一定要从他处解症。那如果硬结肿块肿瘤，那原始点又在那里？我认为还是可以试着用。但一般硬结肿块肿瘤要让它消，一定要在周围找压痛点。那至于它如果有症要解决的话，比如说这个是不是会造成？ 什么不舒服啊？啊，我们我们来看看上面他，我看看他上一页，好，他就是一直被病痛，嘴巴张不开，吞咽困难。好，就这些症状，啊，不，我们刚刚讲的，如果是肿瘤，一定是在周围患处长，但是他这前面这些吞咽困难，还有嘴张不开，一定是。 头部延时点一定要按，两，那头部延时点这时候可不可以按？可以呀、啊，他因为有嘴巴张不开啊，那这里头部延时点耳后再长，虽然有肿瘤在，还是可以按推头部延时点，这时候就不要拘泥了，啊，所以你按，你一定要很清楚耳后为什么要按，不是要解决肿瘤，解决肿瘤。 是要在肿瘤周围患处找压痛点，而你嘴巴张不开，哦，那是要按头部延时点，而吞咽困难，我最常见的就是这些吞咽困难，一般都是在枕骨下沿，啊，所以枕骨下沿也要按推，啊，所以这个患者我的建议是，可不可以按推头部？而头部延时点当然一定要按。 那肿瘤长在头部，为了解决张不开啊，嘴巴张不开、吞咽困难的问题，头部原始点，也就耳后那那个长肿瘤的原始点，能不能按？当然可以按，啊，所以对于这个患者，我就这样答复啊，他头部原始点耳后还是能按啊，那再来要解决肿瘤，就在肿瘤周围找压痛点，患处压痛点好。 我就回答到这里。